哎呀，看看这玩意儿啊，这才正经玩意儿呢啊！哎呀，这家回家，我告诉你啊，这玩意儿我跟你说，这玩意儿不能吃啊，这叫野鸡膀子。我就是来过过瘾，因为这个今天这菜好像都让人来完了啊，这个千万不能吃啊！别说我没告诉你们啊，这就扔它。小点啊，小点也过瘾呢。我就爱听着脆着动的，晚上回家炒肉吃。这个太小了，留着不要。再往上走，哎，这边有，看看这个。哎，这个吧都不咋胖乎，谁知道现在这火腿咋不咋胖乎呢？行，那点你放生，留着。这家真胖乎啊！哎，这个胖。来，千万注意啊！看看这个，上山的小伙伴，这个就不能吃啊。它一瞅也像火腿一样，但是它这个毛上面全是毛，看着没？这个也有毛，但是这个不能吃啊，坚决不能吃。放生，走。哎，能来吃的是这个，这叫火腿啊。这个放风了有点，放风有点不好，但是也行，反正够大够粗。哎，嘎嘎的，你不犯我，我不犯你啊。咱俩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啊。你走吧。你快点走吧你啊！还不走谁呢？这是土球子，这玩意儿有毒啊！来吧，这是啥？哎呀！看这啥？这就是我们黄瓜香啊！哎呀，就是跟黄瓜的味儿是一样的啊，真好闻。就是小点啊，少啊，这玩意儿太少了。这俩放风了还长这么点的放风呢？怎么？那可怜，太小了，这也太小了。哎，真好玩。看这是啥？这是野生的羊肚菌。看这还有，哎，这玩意儿玉一小片儿。哎呀，让我痛坏！哎妈，狗回吓我一跳啊！这是纯野生的。羊肚菌，哎，这还有呢，哎，这蘑菇出真早啊，这羊肚菌。看着我找着啥了？看看这是啥？这叫北丛楼，它也叫7叶一枝花，正常它是8个叶子啊，它就叫这个名。它这个根部是很珍贵的一种药材，这一片全是。看，为啥叫丛楼？你看看这个了，看着没？上面又长出了一片，所以说它叫北丛楼。今天的收获啊，刺骨虾、火腿儿，还有蕨菜、黄瓜香，然后还有点羊肚菌。回家吃饭去。